我说骑电驴拿快递好冷，你说楼下不就是快递点吗？哎，算了，跟你们城里人说不清楚。我说我在种地，你说你也玩 QQ 农场，算了，跟你们城里人说不清楚。我说我要喝个蜜雪冰城，你说直接点个外卖好了。哎，算了，跟你们城里人是真说不清楚啊。今年过年的时候啊，强的看了无数类似的短视频呢。有同样经历的观众老爷可以举个手。不知道大家今年过年回老家的时候，能不能点外卖呢？能不能很方便的收取快递呢？虽然我们现在的生活变好了，但是呢，城乡之间的生活便利程度还是存在一定的差异的。像是城里人习惯了的随手点外卖、下楼取快递、出门骑共享单车、去机场打个滴滴这类小事儿，在乡村尤其是那些中西部省份的偏远地区几乎是体验不到的。跟你们城里人说不清楚这个梗也是在认知错位的情况下火起来的。另外一个经典的认知错位呢，就是包邮。很多人会以为现在全国都包邮了，但实际上一些西部稍微偏一点的地方并不包邮。那是因为我们国家实在是太大了，发展水平呢有快有慢的，这就导致西部偏远地区不包邮，几乎伴随着电商在中国的发展历史。可让强仔我没有想到的是，最近3年里面，非包邮区的面积居然在急速缩小。以往被默认要加收10几块钱邮费的地方，现在开始包邮了。难道说以后在锡林郭勒草原上的一个蒙古包里边，也能够足不出户收到团购买的海南椰子和直播间抢的泰国榴莲了？哎，你还别说，还真实现了。当我刚听说内蒙古牧区的牧民也能够吃上包邮的榴莲的时候，强仔我还以为是什么 AI 编的假新闻呢。因为西部地区包邮这个事儿太不划算了。就拿2022年的包裹数量来说能包邮的江苏有整整87亿多件包裹，而内蒙那边只有2.4亿件，而宁夏那边呢还不到1亿件。它的核心就在于你得量大了，商家才能够包邮。到西部的快递数量明显偏少，所以包邮这赔钱生意老板是肯定不干的，就导致商家不语，只是一味的回复亲，西部偏远地区不发货哦。但现在现实啪啪打了我的脸，不仅西部偏远地区真的在逐渐实现包邮，带头干这件事的居然还是拼夕夕不，应该是咱西爹。然后紧接着淘宝和京东也开始卷西部包邮了，俨然一副要让偏远地区开启大包邮时代的架势。而当我们还在消除认知错位的时候西部的朋友们已经开始享受包邮的乐趣了人在藏区想吃橘子了怎么办？直接拼夕夕下单包邮到家，不仅橘子非常新鲜，还能够好评返现震撼小红书的姐妹们一整年。人在内蒙想买云南的鲜花装饰一下怎么办拼多多直接包邮到家，不仅价格没涨，而且鲜花保存完好，还有额外的赠品。而且这个网友还是在锡林郭勒盟，你再往北多一点就到蒙古国了。人在西部又想吃阳光玫瑰了怎么办？那就再包邮一次，物流超快，水果也没有损坏。类似例子呢还有很多，比如说车厘子包邮沃柑包邮甚至还有西藏上班的网友实拍包邮之后钱是根本攒不下来一点。然后强仔我的好奇心一下子就上来了，这都2025年了，为什么包邮还能够上新闻呢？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得先回答为什么之前西部一直都不包邮。中国民营快递发展30多年，一直都没有解决这个老大难问题，不包邮，而且运费巨贵，也成了西部地区的消费者只能够被迫接受的潜规则。因为之前西部地区没有解决人、钱、路这3大难题。大家都知道，要想富先修路，但在大西部修路是 SSR 级别的难度什么高海拔冻土层沙漠化复杂地形、生态保护等等。西部地区地广人稀，一些牧民还需要定期转场，快递小哥送晚了几天，可能连收货地址都找不到了，对着草原干瞪眼。而在比较长的时间里面呢，西部经济发展都比较慢，导致不少地方的消费能力呢也比较弱。而我们国家那边呢是进行了大量的财政投入来修路的，支持发展，但是企业和商家那边还得考虑成本和利润问题。你说企业和商家还得考虑成本和利润，那我问你，买的人少，规模又小，没有利润，如果你是商家，你会包邮吗？回答我 Look in my eyes。 那肯定是不愿意平台不推进，商家不包邮，西部地区消费者只能够下单的时候再掏一份运费，而且你即便掏了运费，时效性也没法保证。难道西部偏远地区就不能够享受包邮的权利了吗？当然能了，只是需要一点点时间。从1999年开始的西部大开发，在国家的大力支持下，整个西部的总产值提高了，路也修通了，人也来了，还有政策优惠和各种网红特色，国家能给的基本上全都给了。企业和商家那边呢，看到西部大开发让困难越来越少之后，就开始思考如何实现西部地区包邮。按理说这种事儿一般都是淘宝京东这些老牌选手来带头的，但没有想到最先带头搞的居然是一个钢镚要掰成2个花的拼多多。我真的觉得拼多多绝对是中国互联网行业里边鬼点子最多的公司，他们第一个提出了中转集运这个方法，也成为了第一个实现西部偏远地区包邮的电商平台。这个模式呢其实很好理解，我们中部东部包邮的快递都是商家发货之后一个一个快递公司负责揽件运输派送的，快递公司单量大，一个快递2-3块钱的运费都能赚钱。但是西部就不一样了，它地方大，人也少，单子也不多，如果还用这种方式的话，就必须掏运费才行，要不然绝对赔钱。所以拼多多就想了一个点子，既然从商家到买家这种点对点的模式无法实现包邮的话，那不如建个中转仓好了。先把全国各地往西部偏远地区的快递都集中到一个仓库里边比如说老北京的豆汁义乌小商品重庆的火锅底料什么的，一个一个的小包裹都先运到西安的中转仓
但是呢，我先不发货，等我拼到足够多的快递包裹之后，再让快递公司把包裹集中运到一个目的地。这不就省钱了吗？也就是说，只要拼单的快递数量足够多，中转集运的价格就能够打下来，西部偏远地区的包邮就能够实现。嘿嘿嘿，我要是拼多多策划这个商业模式的人，我的脑子里只有一个词儿，不愧是我呀。但是刚开始尝试的时候就遇到了一点小问题就是这个模式每包邮一个西部快递，商家还得多掏3到5块钱这就严重影响大伙的包邮积极性拼多多那边呢，主打就是一个听劝，用了2年时间把这个模式给升级了，商家只需要承担发货地到集运仓的费用，而拼多多会负担剩下来的全部中转费用，并且呢，把配送目的地下沉到乡镇、市村子里边，哪怕是偏远地区的用户吃完饭遛个弯就能够取快递了，还不用付运费。送得更远了，还更便宜了。拼多多这个账我是真的算不过来其实拼多多敢于这么做的勇气是国家给的。24年初的时候国内出现了一种新的列车，叫做丝路班列。这列车呢，就是专门负责把电商的快递包裹从西安等交通枢纽运往西部的省会城市，可以进一步压缩西部地区的物流成本。而且拼多多的包邮的成功也直接刺激到了其他友商，大家开始内卷西部包邮了。哪怕是京东也开始承担平台第三方商家的物流成本，用中转集运的方式实现偏远地区包邮。谁能想到去年2024年消灭非包邮区居然成为了电商行业新的内卷方向。相信用不了多久，隔日送达偏远地区的不只是拼多多的鲜花水果，还有数码3C、家电家具等产品。而且因为西部包邮的实现，也诞生了一个新的电商叙事。西部包邮的作用不只是把商品能够运进西部偏远地区，还在于能够把西部的东西给运出来。在西部还是非包邮区的时代，物流车辆返程空车是非常普遍的事情，这是造成西部物流成本很高的原因之一。这个事儿其实很好理解，你现在叫个顺风车去一个很偏远的地方，司机的接单速度应该不会很快，因为他也会考虑回程能不能再拉一个人。但现在不一样了，包邮提高了西部商品的流通，再加上西部开发带来的扶持作用，让西部物美价廉的商品也能够辐射全国了。就是说，难道你不想尝尝西藏的松茸酱油、墨脱的红茶、甘肃环县的羊羔肉、天水的花牛苹果吗？这些产品全部都因为包邮服务而热销全国。好了，视频到这里就可以来个上价值的总结了。偏远地区包邮这个事儿，并不是一个纯粹的市场行为，没有国家政策支持和现金投入，企业很难有动力和能力去完全开发西部市场，甚至去承担相应的社会责任。往小了说偏远地区包邮是为了让大家都有钱赚，盘活地方经济；往大了说，消灭非包邮区也是消费平权的一部分，让叉叉地区除外这种事儿变得越来越少。当然了，国家铺垫这么多，肯定不只是为了实现包邮，最终目的是要缩小东西部发展的差距和城乡发展的差距。站在国家角度上，偏远地区包邮只是一个开始，更多类似事情将会或者正在发生。就是说，如果有一天枪仔我在大西北的无人区，是不是也能够下单一个自热小火锅呢？然后他们用无人机2小时给我派送过来，好像有点东西。好了，这期频道到这结束了，希望对你理解西部地区包邮有所帮助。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评论弹幕区留言一起交流讨论哦。